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农村创业小哥。今天又新的一个配方，等一下分享给你们。这个是打的那个薏米面和那个米糠，还有那个豆粕。我现在需要提1桶半到2桶，然后拿去拌那个酒糟，拿来喂鸵鸟。喂鸵鸟、喂猪都可以。原来是只喂这个，但是现在有酒糟了嘛，然后现在就要加一点这个酒糟进去给他们吃。这个就是酒糟啊，这个1包10块钱。差不多投下来1块多哦，1毛钱，1毛到2毛。今天开1包来搅拌，倒1包。哇，昨天拉的，现在还有点热热的，不。倒这么多。再加一点那个小苏打，然后就搅拌，到时候搅拌不搅拌的没关系，到时候挨着那个打就可以了。这样子的话成本又好低了。加上苏打粉，这个喂牛喂鸵鸟都可以哈。好，就这样，今天的任务就这样了。到时候装的时候就接着挨着装就可以了。等一下会招来很多那个斑鸠啊。这一堆应该有100-200斤吧，150斤有的这一堆。这个的话，成分的话有米糠、有豆粕、有麦麸、有薏米，基本就这几样，然后加了盐，还有山楂粉，就这样了，然后就搅拌。可以喂猪、喂牛、喂鸵鸟。这个鸵鸟最近全部给它喂的，这个鸵鸟还吃得很嗨呀。你看，这就是鸵鸟吃的，这个，快来吃。稍微大一点的鸵鸟就吃这一种哈。我疫苗室里面的鸵鸟不是吃的这种酒糟，另外一个配方。最近找到了这个酒糟的源头了，然后就买成便宜。原来我找别人买那种小厂的时候，一是200-300斤的那一种，他要收我5毛、4毛。这回这个是养牛的朋友给我介绍的，结果这一袋才10块钱，投下来1毛多一点点吧，所以拿过来喂就划算。如果再高的话就没多大意思。现在这些像我这样配起来的话，哎呀，反正所有动物都喂上了。然后加点苏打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鸵鸟也爱吃得很。最近鸵鸟还长了一些了，看嘛，这个长了一些了。我一走它就来吃，我在它就不来吃。酒糟也不能，反正喂这个酒糟一定要有个过渡期吧，慢慢的喂，也不能说一下子喂的太多了。牛的话，我这个喂1桶，然后我还要给它喂草之类的。凡是所有的动物都要让它有一个过渡，不能一下子全部喂。有的人说喂了不好，但是小哥也做一下试验哦，今日做试验反馈给你们看一下。但是我已经喂了10多天，基本好像它的胃口还更好了。